对冲工具是金融市场中用于降低投资风险的一种策略性工具。以下是对对冲工具的详细介绍。一、定义。对冲工具是指一种金融衍生品，投资者可以通过对冲工具，在价格波动很大的市场中减轻或者消除交易风险，从而达到保值或获取一定收益的目的。二、类型。期货合约。投资者可以通过卖出或买入与所持资产相关的期货合约，来锁定未来的价格，从而降低价格波动带来的风险。期权合约。期权合约赋予投资者在特定时间内以特定价格买卖资产的权利，为投资者提供了更多的灵活性和风险控制选择。远期合约。一种双方约定在未来的某一确定时间，按照确定的价格买卖一定数量的某种资产的合约。互换合约。双方约定在未来某一期限内，相互交换一系列现金流的合约。交易所交易基金 ETF， 一种跟踪特定指数、商品或其他资产组合的基金，可以在证券交易所上市交易。三、应用。资产配置。通过对不同类型的资产进行买卖来实现投资组合的风险分散和对冲。风险管理。降低投资组合的风险，保护投资者的资产价值。在市场不确定性较高的情况下，投资者可以通过买卖股票期权、期货等对冲工具，来保护投资组合的价值。投机。通过买卖不同类型的资产来获取投资收益。投资者可以通过买卖期货、期权等对冲工具，来获取市场波动带来的投资回报。杠杆作用。提高资本的利用效率，增加投资回报。例如，在购买股票期权时，只需要支付少量的保证金，就可以控制大量的股票头寸。四、风险。尽管对冲工具可以降低投资风险，但并非毫无风险。对冲策略的有效性取决于多种因素，包括对冲工具的选择、对冲比率的计算、市场条件的变化等。因此，投资者在使用对冲工具时，需要充分了解市场情况，制定合理的对冲策略，并密切关注市场动态，以便及时调整策略。综上所述，对冲工具是金融市场中一种重要的风险管理工具。投资者可以根据自己的投资目标和风险承受能力，选择合适的对冲工具进行投资组合的风险管理。